没有，小芳做墙，小芳再出来。哎，黄家俊这个球两个人没抢到一块儿。好，好，好，韩学勤，强突黄家俊。本队下半场比赛犯满五次，黑马队能否利用对手的犯规抓住机会？ 王少杰来组织进攻，王少杰来组织进攻，没有命中。我觉得邵杰有一些可惜的是，他非常的辛苦，一个人要干很多位置的事情。他们队里面没有一个很好的组织者，能够把球传到他手上，让他在内线展现一下自己的能力。走走走，张志扬，我先推，张志扬，张志扬一个急停的三分球。 黑马队的防守并没有能够阻止对方的得分。大恩过来，大恩过来，到低位，大恩过来。文川打张志扬，应该说在身材上有优势，但是自己运球失误，伟大爷脸色都不好看了。 凯瑞图突分，宋教练再传回来，凯瑞图 corner three rebound， 来，打一个，往下走，往下沉，往下沉，上来掩护，上来掩护，九秒了，好疯。 曹芳个人得到20分了，大家注意，周伟，周伟，王少杰必须要迅速的砍分，被铲又一个失误，伟大爷还是不满意，张志扬再来，三分球没中，弹出来。 还是在进攻方的篮板球，曹芳再拔起来三分球，哎 ，space space， 哎，篮板啊，这篮板丢的太随意了，take out，哦，这心态崩了，这东西吧，没斗志了，哇，连续4个前场篮板球。 This space is disgusting, man. 打得太沮丧。韦德队没有能够抓住机会啊！头盔，中投有了，快攻来了，2打2，刘书桐起飞了。 哇！又被防下来，宋教练漂亮 ，carry two。脚踢球，脚踢球为例，14秒，14秒，来，行，来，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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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找兵拉的，下面。 过来，过来，过来！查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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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查
打吧，不打不打了。比赛结束，恭喜粉队最终以55-35获得胜利。I was disappointed. I mean, the first game we lost, and I was proud. I was proud to be their coach in the loss. The second game, I wasn't proud to be their coach. I was very disappointed in the way that we didn't do nothing. We didn't do nothing. We talked about in the locker room. We didn't do nothing that they talked about doing. I was very disappointed in the second game.
恭喜孙悦教练的粉队拿下了刚刚的这场比赛，孙悦队第三名，韦德队第四名。现在在我身边的18位球员当中，将会有5位晋级，第四名的球队当中会有2位球员晋级。The two players that we selected is number 33. And the second player that we selected is player 109.带领我的团队真真正正能赢得比赛，然后大家一起去晋级的。接下来请孙悦教练为我们公布晋级名额。那第一名是凯瑞图，你第二场的比赛证明了你是可以做好，所以第一场的表现就更没有借口可以找了，对不对？其实今天就是你在队长的位置上，所以你被保送了。但如果你不是在这个位置上的话，我还真的可能会综合你两场比赛的表现，不一定会保送你。我希望你引以为戒，然后后面的不管是训练和比赛，哪怕每一秒在场上都要认真的去对待，不要浪费自己的时间，不要浪费队友的时间，好不好？好。然后第二名，我觉得这两场表现最稳定然后最出色的应该是李佳栋，我觉得这两场他都完成得非常好，兢兢业业的防守，然后给自己创造很多投篮机会的同时，也在跟队友创造了非常多的空位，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好的内线球员，所以这选他是毫无疑问的。关于第三个我在纠结的一点，是因为我们队只有3个名额，就现在只剩1个了，所以但是我又有好几位我觉得都有资格去晋级，他们各有各的特点，我把他们先点出来，然后我们所有的教练团去讨论一下，因为后面我们还涉及到组成一个队去参加外战的情况，所以我觉得其他教练的可以给我一些建议，和我们会形成一个最终的结果。好的，那您的这几位人选是？首先是曹芳，然后第二个是张志阳，最后一名我觉得是让我今天觉得是最大的惊喜，就是宋教练。所以现在我们粉队的最后一个晋级名额将在曹芳、宋教练以及张志阳当中产生。的确，我们未来这个5v5的比赛跟这个1v1和3v3不一样哈，可能更多的要考量大家是否能配合，是否能去执行教练的这个战术。所以现在我们也请教练席的各位大家一起商议一下，最终给我们一个结果，好不好？